你自己过得不怎么样的时候，你不希望别人过得好。你听那个特朗普说，或者那个习近平说，我们要完全解决这些问题，让所有的人变得很繁荣、很稳定，根本不可能。一对难兄难弟，我有时候是会觉得中国是太阴，然后美国是太阳。大家好，欢迎来到不明白脱口秀，我是主持人袁丽。最近呢，有一个游戏术语突然在中文互联网上流行起来，斩杀线是游戏里的一个用语，就是指游戏角色血量降到临界点，一次小小的打击就能被终结。去年11月，有一位 B 站上的 UP 主用这个词描述他声称自己在美国亲眼见到的景象。普通美国人一旦跌破某个看不见的线，生活就会连锁崩塌，再也爬不起来。在2个月内呢，这个词从网络流行语变成了官方话语。观察者网2周的时间发了10几篇评论文章，北京日报、南方日报把这个词也推上在微博热搜上推广它。到今年1月初，斩杀线出现在了中共理论期刊《求是》杂志上。但这个词真正击中的可能不是美国，而是中国人自己的焦虑。当数百万人转发至少我们还有兜底时，当评论区充满幸好生在中国时，我好奇的是，为什么此时此刻中国人需要通过想象美国的崩溃来安慰自己？今天我们请到了作家查建英和中美关系学者戴博 Robert Daly 一起来聊聊这场集体投射背后的真相。我特别好奇的一点就是为什么不是贫困线，为什么不是福利悬崖，这些已经有的这个社会学术语，而偏偏是一个游戏里的词斩杀线。在中文语境里怎么就突然就火了？建英你怎么看就说这种把复杂的社会问题用游戏机制来解读的方式呢？这种隐喻的选择本身反映了什么样子的一个社会心态呢？首先我得承认我不打游戏，所以斩杀线这个词，对，所以这个斩杀线这个词我是第一次听到，就是因为这个热度。我的第一反应是说这个词杀气腾腾，而且它是一个游戏术语，所以我感觉这个词的选择是有针对性的，就是说它可能是针对年轻一代。更多的是年轻一代，而且呢，既然是一个玩游戏的人都熟悉的用语，所以我觉得选择了这个词以后，你一个第一联想就是这是一个有设计的一个局，就是说这不是一个就是说一个被动的受害的，而是一个主动的，而且斩杀嘛，你中国人你看又斩又杀。所以有一个机制在那，有一个机制在那，而且是一种主动，就是杀人，有这么一个感觉。所以我觉得这个词，说实话，就让我有点毛骨悚然，挺凶狠的一个词。对，这是我第一反应。对。Robert， 你可能是我们这里面稍微对游戏还有一点概念的人，你怎么感觉这个词呢？其实我觉得有这么一个词出现了，没有什么奇怪，因为这20年来很多新的词。美国也好，中国也好，都是来自于这个网络文化，中文这个语言变得比英文快，所以这20年来，因为我不这么住在2007年以后，我不这么住在中国，有很多新的用词都是年轻人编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没有什么难以理解的，而且我觉得斩杀线或者英文的这些 kill line 都是很形象、很生动的，像你说的，你说到争动。其实这些挺合适，所以我并不认为这个有什么直接的侮辱美国。你用这个词，关键是这个词你是光用在形容美国的经济和社会，或者你可以全球是用这个。英文没有斩杀线这个词，可是这个现象我们是知道的，而且很多我们的政治家、很多我们的作家都是特别注意到美国的弱势群体。他们现在的苦命这个问题是越来越严重的，这个也是事实。所以我并不反对用这个词，主要是你是不是
只形容美国，说美国有这个斩杀性。对，这个词的传播的路径呢，其实挺有意思的。我说一下它这个背景，就说11月初，就11月1号，B 站的这个 UP 主，他叫斯科特大王，就 Squid King，然后呢，网友还给他起了个外号叫劳 A， 他发布了一个视频说，他看到的这些都是他自己亲眼所见的，据他所说，就比如说万圣节的时候，小孩敲他的门，要的不是糖果，而是要食物。然后呢说，有送外卖的工人来给他送了外卖，但是就是看着他，吃了一半的这个汉堡了什么之类的就很馋，然后他就说他们有工作，但是也在挨饿。然后呢，这是一个5个小时的视频，我试着看了一些，哇，真的是我没有全部看完，真的没有办法。但是这个视频呢就迅速破圈，到了12月中下旬，就像我前面说的，观察者网、北京日报、南方日报，有很多的这种地方的宣传机构都在系统性的开始发评论，使用这个词，然后到1月初竟然出现在了《求是》杂志上。就 Robert， 你是长期研究中美关系的学者，你怎么看？就说一个这样的网络流行语到官方理论语言的这种转变速度，这个在美国的公共讨论中有这种可能吗？有可能。经常是这样子，因为一般的来说，像某马技术官僚者，对不对？或者是国家的领导人，都是一定年龄的，他们都不酷，他们自己是发明不了什么会非常流行的一些新的词，所以如果年轻人就是传来传去一个新的概念，他就要自己使用这些语言，为了说服他们要投他的票，所以这些途径你刚才形容的是有机的。我估计，除非政府审查的话，这个是一个非常自然的一个新的词出现，然后被使用的一个过程。但是这个其实是一个我自己看的，因为我很认真的看了一下，这是一个我认为是一个很明显的 propaganda campaign， 是一个宣传的一个。这个是中国的一个特色，这个肯定有宣传的意义，政府是非常故意的，因为他们要再提醒一次中国人，他们这40年发达的多么好什么的。美国现在这些低收入者的日子是越来越不好过，这个也是事实。所以他们为了让中国人民更支持共产党，他们肯定不会错过这个机会，会提醒的。没错，同时的话，还是有另外一个有机的、比较自然的一个途径，会有同一个结果。所以最关键的问题是，政府为什么没有审查、没有限制这些，而是要使用它？是，对。建英，你有什么想法吗？首先你说的这个5个小时的，我没有看，所以我感兴趣的说，就这个人他是不是长期在美国生活？还是说据他说他是在美国住在西雅图，但他从来没有露过脸，所以我们也不知道他。然后他使用的视频是我听上去像一个集锦，就是说那些视频确实是真实的吗？比如当然我们知道，事实都是可以选择的，你可以选择不同的，就是符合他这个宣传的目的也好，他要突出的这个主题也好，把它集在一起，它本身就形成了一种夸大。对吧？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认为他可能，也许是多种动机。一个是就是他要做这个题目要抓眼球，他就要把它做足；另一个就是你说的这个是要做宣传，就是把这个美国的这种糟糕的贫困的现象做到极点，然后引起一种轰动效应，然后引起官方的推波助澜。如果是这样一个合力的话，那我认为这可能你们2个人说的，我觉得既有宣传的，也有商业的目的，然后它也迎合了可能现在中国社会的弥漫的一种情绪。这种情绪包括比如中美的对立，然后互相鄙视，然后要看比烂有点，甚至就是看对方的笑话。另一方面也是自我安慰嘛，就是这可能也是人性，就是你看的你自己过得不怎么样的时候，你不希望别人过得好，你看到别人过得不好的时候，尤其是你的对手
过得不好的时候，你自己心里有安慰，然后相对来说，你觉得我还是不错的。对，英文一个术语是 misery loves company。如果你难过，你很喜欢别的人跟你过得一样的糟糕。对，是这个确实这个人他发的那5个小时，实际上就是我也很奇怪，这个词怎么就会被挑录出来？我不认为他开始是有这种的特别强的，就是因为。B 站以前是一个2次元的这么一个游戏网站，就是大家都喜欢 animation 啊、动画呀这样的一些东西，但是现在又变成一个毛左的一个集合地。我还以前写过，21年的时候写过，就是 B 站上的年轻人都在学毛选，他们搞这个毛选小组什么什么的。我觉得他刚开始他没有这种的要做宣传，因为这样子是比较有流量的。我认为他是一个流量的一个追求。而且他那个呢，因为太长了，也没有说是特别多，可能几十万的这个观看的人数，那在 B 站上就其实也还一般。但后来我回去看的时候，就是他说斩杀线的这个时候，有那个弹幕，他们就写这中国互联网上的历史时刻。就好几个人，就好多人就这么写啊，对，所以呢，就说有肯定他有最开始是追求流量的一个商业的这样的动机，但最后怎么在11月1号出现的这么一个视频5个小时的视频，为什么这个词后来被这些官方的媒体挑了出来，然后去 drive 这么一个 campaign，这是另外一个东西。但我们先说一下，就说这个斩杀线中文互联网上流传的叙事是这样，这个Robert 待会需要你来那个什么，就说他们说美国人一旦生病失业或者是遇到意外，就会陷入无法自救的这种的一个死循环，没钱付房租就没有地址，没有地址就找不到工作，找不到工作就更没有钱，然后最终流落街头，然后可能再活3-5年就完蛋了。这些就是中国互联网上的这些很多的这个评论文章说，就是美国的社会保障体系薄弱到几乎不存在，这就是斩杀线的本质。就 Robert， 你是美国人，你也研究这个社会政策。从你的了解来看，就说美国的这些失业保险的医疗补助了，这些所有的这一系列的这些项目，他们的覆盖面和实际效果是什么样子的？真的像中文叙事里说的那么，就美国人一旦遇到危机就完蛋了吗？就被系统抛弃了吗？还有很多人就因为拿不出来400美元现金救急就要流落街头了嘛？这是中国互联网上的流行叙事。一边来讲，这些案例是越来越多的，而且很多美国的流浪汉，很多美国吸毒的人或者有神经病，所以没有家的人，是特别会喜欢集中在西雅图。这个是事实。可是像你说的，他是挑选这些例子，因为西雅图也是微软公司、波音、星巴克、Costco 他们的总部都在那边，他也不知道有相当多的富有的人，还有中产阶级的比较稳定的中产阶级的都在那边的。所以，可是他注意到这些穷人这些案例，他们是生活在这个贫困线或者稍微高的这么一个情况，突然间，尤其是如果你的家里人有什么那个医疗方面的危机，有一个人得癌症等等，其实在中国也好，在美国也好，脱贫的人最会让他们再进入弱势群体的最大的因素，在中国也是医疗危机的，因为这些费用太高了。所以我不是否认这些问题，就是从里根当总统以后，他的那些美国的税收政策，尤其是在共和党的领导下，可是民主党也有点这些问题，一直是给最有钱的人减税，而且他们是增加美国中产阶级下层的这些税收的那个负担，这些都是事实。虽然是如此，我觉得他写的是太夸张了2024年只有77万个美国人左右是无家可归的，做流浪汉。77万，当然77万，他们非常可怜，我们应该多帮他们的忙。可是多数的人或者是吸毒，或者是神经病的，有很多这些别的问题，而不是什么都正常，而因为有一些挫折而失去他们的家里的。这种例子有是有，可是并不多。那77万当然是太多了。可是我觉得跟任何一个别的国家大国相比的话，这个比例很可能差不多。而且这个77万只不过是整个美国的0.0023%，
的人口。我刚才还讲，是说明每1万个人当中有23个人是1万个人，1万个人当中有23个人是无家可归。我不是不想帮他们的忙，而且要记得这个我们的社会这个保险网络，当然它的覆盖面不是100%，你总是可以多给，可是也不是一点都没有。而且美国在这个方面另外一个优点是有相当多的慈善组织、教堂、非官方组织，这些提供了很多免费的住的地方、吃的。而且美国跟中国一样，很多人有这些问题，就是跟家里人一起住的。中国人有时候说美国人是恨他们自己家里的人，不像我们中国人是会互相帮忙。废话，美国人也一样，很多年轻人跟爸爸妈妈住在一起，老年人跟他们的儿女住在一起，很多例子。所以他们说的这个问题是客观存在，可是他们还是夸张来说，普通的美国人、一般的美国人都面临这些1000块钱也超不出来的夸张。太夸张了。接下来是付费推广内容，这是一段我的亲身经历。几个月前，我需要采访一位在中国的外科医生，讨论原研药退出医院的影响。但他原本用的一款加密通信软件，在手机上突然无法使用了。有朋友推荐了 Mosave， 因为他在注册时不需要提供电话号码。我们很快在 Mosave 上重新取得了联系，顺利完成了那期采访。Mosave 采用端对端加密技术，界面体验对中文用户来说也比较熟悉。注册过程中不需要提供手机号或邮箱。这是不明白播客接受的第一个商业赞助。前面分享的使用经历是真实发生的。使用前请根据自身需求，并结合所在地法律法规自行判断。您可以在 Google Play 和 App Store 搜索 Mosave 下载。感谢 Mosave 对本期节目的支持。我住在纽约哈，因为我长期就是至少从90年代回来，我已经住了20年了嘛。虽然很多时候是两边跑，但是毕竟纽约相对来说，应该说在就是公共场合看到的流浪汉、无家可归的，肯定比那些郊区农村要多得多。就是这样，我也要说他这个报道或者什么太夸张了。什么就是说一旦掉入什么就没有，好像他就把这个没有任何救助的网络社会，他就把不住了，完全是一个原子社会。就一个人失去一个工作，他既没有家人，也没有朋友，也没有社会网络，这完全是就是虚假的。还有特别有意思，就是很多人他们看到美国那么多的一般都是看新闻联播或者看好多的视频，还有小红书上也发很多这种视频。他们觉得天哪，美国有这么多的无家可归者，有这么多要饭的，我们中国都没有。他们都没有想到说一个这么大的国家怎么可能没有。我因为在中国的家在北京嘛，北京确实就是说他原来的那些曾经，他虽然不是说街头到处要饭。但是有很多很穷的人，他住在一些，比如说都被拆迁了，后来一些什么打工村呐、成功村呀什么，所以就让你看不见。所以相对来说，在纽约，它的确就是暴露在各个场合，就是在我家附近住的一个区，也就是在曼哈顿嘛，我也会看到，就在街边上有一个人，他就搭着帐篷，各种人都有，就是这里面也很有意思，我们要细分。我家附近也有粥棚。就是他都定期就去发饭热饭，就是这些人排队在那儿领。然后我知道纽约实际上有很多的所谓 shelters， 就是帮助这些人救助的。据说住在 shelters 里的，就是这些救助中心吧，应该叫有8万左右人，里边很多是有些是带着孩子的，他有家庭的，恰恰是在街头，就是他不住在那儿，在街头的4000多。那你想？纽约这么大量的是多少？而且如果他们选择的话，对，多数情况下，基本上他们是可以有 shelter。我要说的就是这个，他是自己选择不去住，这里面就牵涉到美国的一个就是所谓个人自由，有没有权利？我选择我就不住在这个救助中心，我就在街头晒太阳。我家附近就有一个50上下的一个女的。
他就是永远选择在那个同一个副食店前面干干净净有一个，他拿了一个背包，然后搭了一个毯子，他在那儿看书。他永远在看书，我都不知道。我有时候很好奇，我路过，我就感觉他一边抽烟一边看书，很酷的样子。他没有地方去吗？我不知道。我感觉他选择在那儿。然后你如果在看纽约的各种对于纽约的这个贫困问题或者流浪汉的讨论，你会看到大量的争论，就是说我们应该不应该强制这些人都要去住这些救助中心，还是他有选择自由？有一些人是，比如说他的确他可能是，比如说精神有问题，这是有点问题的。但是你有没有权利强制送他去精神病院？60年代有个相当大的改革，原来那些有神经病的人都是被强迫的进那个疯人院，跟囚犯一样。然后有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心理学家说，这些人不是囚犯。没有犯过罪，你没有任何权利把他们锁起来，所以那个时候都给释放了。对，后果不见得是好的，因为很多这些人是真的没法照顾自己。有很多研究项目证明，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任何一个文化，在历史任何一个时代，差不多15%到20%的人不会好好的照顾自己。人类这么一个比例1/5是会需要补贴或者会需要帮助的，所以你听那个特朗普说或者那个习近平说，我们要完全解决这些问题，让所有的人变得很繁荣、很稳定，根本不可能。当然，我们应该做我们所能做的事儿。可是我觉得这个是人类的境况。我觉得我们应该再回过头来再好好说一下，就是为什么中国大家很多人就没有见过流浪汉，也没有见过这个乞丐，这些人都去了哪里？我举一个例子啊，就是这当然已经一转眼也10年了，我当时给那个一个叫印度中国研究所工作。然后这些就是两边都有很多一些 NGO， 他们就是做这种社会工作的人，中国人去了印度，去孟买，看到了巨大的贫民窟，就是觉得我们的扶贫工作做得多好，我们就没有你们这样的。虽然你们是民主国家，然后印度的人回访的时候就都惊呆了，说怎么你们街头上没有这么多要饭的，也没有人露宿街头。后来带他们去参观，就是这种。所谓就是农民，比如说他把他的地给那个拆迁了，或者是征收了，然后就强制性的你必须得住另外一个地方，住到比如郊区或者远郊区，住一些就是盖好了，政府也好，开发商也好，盖好了的房子你就住那儿。然后那些农民在那儿，你都不知道他在那儿干什么，就整天的无所事事，他也没有地住，反正他是活着，而且那个地方也的确比贫民窟要干净。对吧？但是你就看着大群的人就在那儿待着，所以你这两种选择，一个是强制性的，一个是自发的。你从一个所谓市容的角度，从中国人角度讲，肯定是那我们这儿市容多好，多安全，多安全。我在上海、南京、北京、香港都见过很多这些乞丐，然后每一次我拿出一张10块的，一张20块的要给他们。我的中国朋友就说：“哎呦，他们都是骗子，他们可是百万富翁，你不知道，他们开的是凯迪拉克，都说他们是骗人，不是真正的乞丐。”你可能是以前吧，现在真的很少能看到乞丐了。比较少，在大城市里比较少，可是他们是不是都给赶走了？我都不知道。都是赶走了。我就是想说，就是不光是这些流浪的人，还有这个乞丐。就是你们记得2017年冬天的时候，北京搞了一个驱逐低端人口的，就你说的这些城中村，还有一些比如说地下室改造的宿舍了什么的，有一些都被赶走了，就是很多人的，就是很多我的朋友都说，哎，我们的早餐店就再也没有了，然后这个周围的修鞋的了，什么卖花的，好多人他们就没有地方可以生存了。对，这个就是中国的这些你们看到的不好看的东西，认为有碍市容的东西，就都被给赶走。对，因为我在北京住的地方那一带，就朝阳区的那个地方，后来地价越来越贵，所以它有商业利益，也有政府的这种，就是说我们要建成国际大都市，要清洁市容，就把我们那一带原来就是很有市民生活气息的很多一点小的店，有些人家就是他把自己
住的家拿出一部分来开一个小店，就非常有烟火气，你知道，就是什么都有，卖修鞋的，什么补鞋的，什么包括收破烂的，什么其实都在那儿。然后也有一些打工的人就住在地下室啊，就住在附近那块儿，全部一扫而光。美国的流浪汉，我发现了大概5年来有个新的现象，因为我在华盛顿工作的地方，是他们所集中的一个地方，90%都有手机。为什么呢？是他们家里人给他们，因为这个人根本没有办法跟别人住在一起，因为他吸毒或者他酗酒或者他神经病，他会攻击别人或者骂别人，所以好，我不能让你跟我住在一起，可是我可以给你一个手机作为一种保护。你可以随时打个电话，或者可以交警或者什么的，所以他们都有手机，所以这个就是说明有相当一部分，不是说所有的，像你说的一样，是一种选择。当然也有极端的例子，就是说，好像是2022年吧，有一个华裔，而且是个高管，一个女的，在纽约就在时代广场的地铁站上被一个人推下去，然后死了。后来就发现这个推他的人就是有精神问题，而且他的精神病史已经有好像10年以上，所以这就引起了很多争论，就说到底应该不应该像这样的人应该强制性的送他走，因为他造成了他人的伤害嘛。最后来就通过这个事件，包括这个受害者的父亲，然后很多纽约的市的议员什么合力推出了一个新的法案。就是增加从政府还是到私人，可能就是增加给这些有精神疾病的人的救助，包括一些但是就是这样，我觉得这个问题就像我认为 Robert 说的，你不可能根治的，除非你全部强制性，那你就等于是解决了一个问题，又引发了另外一个。我看了有一个人他写的文章里面说，就是在美国长期流浪者中有30%有严重精神疾病，50%有药物成瘾问题。那真的其实它是一个别的社会问题，就不是那么容易。还有就是我们要不要讨论一下这个14万美元的安全线？这个中文媒体最近也是在反复引用这个说法，就是说在美国一些大城市里面，一个4口之家年收入不到14万就很难称得上安全。这个数字呢来自华尔街投资者 Michael Green， 他发表在 Substack 上的一篇文章，他的核心观点是，美国的官方贫困线是年收入3.2万美元，但这个呢严重偏低，无法反映真实生活成本。他认为现代4口之家要维持基本的生活需要，就是收入至少要达到就是差不多14万美元，这个比美国4口之家的收入中位数，就是有一半家庭在这个上面，一半家庭在下面，这就11万美元还要高。就说有一半多的这种的4口之家的收入是达不到这个的。然后呢，在这个中文的转述里面呢，这个数字被进一步演绎成，就说14万美元以下就是贫困线，随时会被斩杀。Robert， 你怎么看这个数字？这个数字肯定是太高了的。那他说的那个3万2肯定是偏低，那个太低了。官方的那个贫困线太低了。可是14万，开玩笑，就是那个家庭收入的中位数最高的美国区是华盛顿，11万。哦，是吗？最低的是密西西比州是57000。所以密西西比是比较穷的，可是他说14万肯定是太高的。你可以过一个非常体面的生活。当然，如果你在纽约曼哈顿，在华盛顿的市中心，你要送孩子去私立学校，如果你觉得他们非得去私立学校不可，我肯定得住这个富人区什么的，那你14万不够。可是，在美国绝大多数的地方14万已经算相当不错。一般来说，你在美国要买一套房子，他们说那个房价应该是你的年收入的3倍左右。这样子的话，如果你20年或者25年分期付款，你还可以负担的，就是承担这些的。所以美国很多农村或者中等城市的这些相当不错的这些郊区，你找不到一个什么
42万的房子，这个有点荒谬，我告诉你，太高了。我觉得已经有很多人对这个 Michael Green 这个计算方法提出了就是质疑，说他有很多基本的错误，犯了很多基本错误。这个我们不用去谈这个技术上的错误，使他把这个线高估了。到底是华尔街人士？对，但是我觉得他背后，我认为他的确挑出了一个相关的一个问题，就是美国从60年代到现在，这差不多有60年，的确这个贫富悬殊的差距在加大，然后美国就是生活的成本在增高，而且增高的不是食品。就食品并没有那么大的增，可是房价、医疗费养孩子的费用，包括从60年代以后，妇女就是有一个女权妇女解放之后，第二就是家庭主妇都出来工作了嘛，对，双收入家庭可是双收入家庭在政策上并没有得到足够的鼓励，就是说太太也出来工作了，那这个育儿费就是一笔支出嘛，对，可是这个育儿费这么贵。是不是应该有相应的政策的调整？好像不够。所以这个变化是很大的。我是60、70年代在美国的铁锈地带长大的，可是那个时候我们是中等收入，我们那个附近都是一个家庭一栋楼，对不对？一个房子，都是只有爸爸的收入，多数的妈妈都是在家里做家庭妇女，对不对？而且我们90%左右的我们的邻居那些爸爸是没有上过大学的推销员。只有1、2个家的爸爸是受过教育的，可是都有4个孩子到5个孩子，4、5个孩子，天主教徒多，我们那个地方。那个你是哪里来着？我忘了。我是纽约上州，离雪城很近的一个，可是肯定是北方铁锈地带。可是他们的孩子也都上了大学。一个推销员的收入可以买房子，可以每2、3年买个新的汽车，孩子们可以上大学。生活显得很稳定，那些日子早就没了。这个就是跟那个2战以后，美国是唯一的那个生产能力没有被消灭的一个大国，所以那个美国是可以占了很多便宜。可是那段时间原来只应该有20年，美国把它延长到了50年，已经相当不错。现在做不到。这个是为什么特朗普被选为总统？我觉得是，就这个川普的现象，你不论你喜欢他不喜欢他，还是他夹杂了很多其他的，包括什么种族歧视什么等等问题。但是他真实的问题是在这后来这个全球化当中，美国大量的企业把这个工厂转去，最大的得利者是中国嘛，所以美国的劳工阶层的确，我觉得是失去了很多，而这个就是精英阶层，不论是商业精英企业，它是最大的受利者，还是教育精英，它变成了一种国际化的一个，它的就业机会非常多嘛，它好像有一个数字，就是大学毕业以后的人的收入和这些就是你说的这些蓝领工人的收入，就是差距非常大，越来越大，而且它的流动性就减少了嘛。它的所谓的大而美的一个新的法案，这个主要是跟税收和那个国家的开支有关系的。一般的来说，他们减少了那个美国的0.1%的最富有的人，他减少了他们的那个个人税收的负担，平均是30万。他们每一家少了30万，而且他增加了美国最贫穷的那些人的负担，所以他得到他们的支持，可是他并没有支持他们。对，所以这些人实际上，我觉得，说起来这算是民主党非常激进的左翼的说法嘛，就是 Sanders，但是他经常举的这个例子，实际上是有一定事实基础的，就是说美国最顶层的1%，他们的财富总和相当于美国就是叫什么 bottom 50%，就是最穷的1半人口的总和。那这个就跟60年代就没法比。然后其中这1%的一半的这个财富是0.1%的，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获利者是集中在非常少的人的，而且这些大企业有各种各样的方式去逃税，和他们把他们的资本通过所谓再投资留在企业里边，然后得利的是这些企业的股票持有者，而不是这些他们的劳工人。比如说
Amazon 这么有钱，这 Jeff Bezos 他们都是富可敌国的，可是实际上这些工人到底有多少得益？其实，而且这种就是说所谓的不稳定性，我觉得就是他送外卖就跟中国一样嘛，这么多送外卖的送的，实际上他们也很卷。我觉得这个阶层里边，他们工作，美国也有一种很卷的工作文化，对吧？但是他的收入有没有和资本阶层一样的上升呢？没有吧？美国10个工人工资最低的大公司的总裁的那个总收入比工人的都高了623倍。我说几个信息点吧，一个是Warren Buffett 巴菲特说他的税率比他的秘书一年挣10万美元的税率还要低。这是就是佐证你刚才那个，还有呢，纽时就是关于这14万美元可能是有点太夸张了，但是纽时这周刚做了一个报道，不光是你说的这种产业工人，他是报道这些年轻人，他们都觉得自己没有希望了，没有什么上升的通道，他们都太穷了。有一对夫妇说，我们一个孩子，但是这个支出已经，我们还想再要一个孩子，但是现在支出已经很高了，所以我们不知道我们还能不能要得起第2个孩子。这些人都是受过大学教育的，就是这种专业人士 professionals。所以他这个背后就是刚才 Robert 说的这个生育率降低，就他们父母一代都是一个人工作养好几个孩子，很早在20多岁到30出头都买房，都有车。现在买房的年龄已经就是到了差不多40岁上下，很多人一辈子租房，然后年轻人就觉得他们不可能达到像他们父母同等年龄的时候那么多的收入，那么成功，所以就是美国也有这个问题，觉得这是一个global 的一个全球性的问题。我发现现在就是你看我在美国是这样，然后中国也是，我到欧洲也是，就是说都是父母阶层，就是我们这代人好像是最有钱的，然后孩子们挣的钱都没有办法超越他们的父辈。所以现在美国一些年轻人也所谓叫啃老嘛，就是他们的父母是婴儿。这个我们下次说，不要再说了。好吧。对，然后我们来说一下，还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就是在这个斩杀线的这个中文叙事里面，还有反复出现的一个例子是说，美国副总统 J.D. 万斯。他在他的回忆录《乡巴佬之歌》里边呢，说他自己在俄亥俄州的铁锈带长大，然后呢，为了支付生活费还有学生贷款，曾经一度就不得不每周去卖2次血。中文评论里面说，如果连未来的美国副总统都要靠卖血才能活下去，普通美国人还有什么希望？这就是斩杀线的证据。建议我想听听你的说法。你觉得这个故事在美国的语境里面，一般是会被理解为什么？是证明这个系统残酷，还是证明说你哪怕就是出生的最底层，你还是有这个机会有一个上升通道？就是为什么同一个故事在中美两边就是这个解读是完全相反的呢？这个很正常。他这本书就是的确有非常相反的2种解读啊，一边就是等于说永远一半的人是说瓶子是一半是空的，另一边说是一半满的。我倒恰恰就是他那个书出了不久，正好就是Trump 第一次当选嘛，所以为了了解我这么一个长期住在纽约大都市的这么一个人，去了解那些铁锈带的生活，我就很快就看了这本书。我得实话说，我觉得他写的不错，我当时还挺感动的。对，我也觉得写的不错，我给好多人推荐的。对，我也是，我也跟很多人我说你们真的要了解，因为我在周围有很多这种民主党的左派的朋友，他们对这川普现象完全不解，而且甚至就是觉得美国完蛋了。他们不了解，就是民主党本身也出了错，他们也抛弃他们的政策，就是从克林顿以来开始向中间转嘛，所以他们实际上对他们传统的那个基本盘的工人的现在的状况、他们的问题、他们的不满缺乏了解，我认为。所以这本书我觉得在一个侧面反映了这种就是下层在那一代的人的生活的一种，比如说他的母亲。J.D. Vance 母亲是吸毒成瘾的，然后他是一个离婚家庭，单亲家庭然后那个地方就是好像很多这种社会问题。卖血我不记得，他有卖血吗？有，但是是非常的特别小的，我们看了都不记得。但是他们现在就把这个就是 zero in， 就是把这个放大。就是所有人都好像都在躺平，这也引起了后来有一些反弹。一些人认为，你看这是一个励志故事啊，从正面看，就说他从这么
一个家庭出来，其实他最后还是有他的，比如说他的祖母什么，还是很爱他，很就是所谓 tough love， 就是一个持枪的老太太，但是其实很照顾他。最终他就是又参军又读了耶鲁什么的，就是这是一个励志故事嘛。另一些人就说他把这个社会问题从他们一个家庭那么一个小区域彻底夸大了。我们不是这样的，他掩盖了整个这个结构性的问题。其实他应该指出，这不是我们是懒汉，我们要吸毒，而是整个工厂企业在转移到别处去，我们没有不是因为我们是 hillbilly， 不是这种乡下乡巴佬啊，所以他认为他这种刻板印象就是引起很多人的反感。所以那个范思的那本书，我觉得从头到尾都是一种自我表达，而且有一点虚伪。为什么呢？因为一边来讲，他是批评他的老家的那些俄亥俄人，说他们活该。他们只应该管他们自己，因为他们懒惰，他们有种族歧视他们的婚姻不稳定，他们吸毒什么的。其实他是只怪他们的，他并没有说是这个体制逼着他们这样做，他批评他们。有人说你背叛你自己的老家，同时的话，他也批评所有的精英阶层。虽然他明明是精英阶层，他都去了什么耶鲁大学，他赚了大钱，他是说这个 Acela class， 就是说从华盛顿到纽约，像我今天一样坐了那个特快的这些快，所以他好像是说，因为我原来很穷，只有我才有资格一边批评这些低收入者，一边也批评那些高人一等的这些所谓的精英者。那你哪有什么特别的身份？我们很多人都是铁锈地带的我们或者是父母，或者是那个祖父母原来都比较穷，这个是一个非常典型的美国故事。我爷爷奶奶小时候都是比较穷，是农场长大的。我奶奶是有一段时间是没有鞋子去上学，然后他们是经过教育上了大学，他们脱离了。这个故事没有什么特别的，他们也不是你应该写一本，你应该写一本，因为这个故事我们都有。我们的背景都有这些，这种大萧条 Great Depression 时代，对，都是这样，没有，所以我觉得是那本书很多人爱看，写的还可以，那个可是应该是自我表达。对，而且后来他自己从他那个出书的时候，他还说了很多 Trump 的坏话。对，然后他一下就转到，就是说拍Trump马屁，简直想到了一种，就是所以他这个形象，就是从他出书开始变成畅销书，到后来他从政，然后完全就是变成了另外一副嘴脸，在政治上立场，就是这个转变，使得很多本来开始还对他的书还印象比较好的人，包括我自己在内，就觉得对不起，我说到这些，很多我们的观众还会说我是白左，很多人都骂我白左，没有办法。但是对，然后同时他们又恨中国的资本家，然后又觉得中国也不公平，但是实际上这个就典型的就叫既要又要。对，我说你是做的 Acela 是华盛顿到纽约的这个特快 ，Vance 做的是中国高铁。你还差一级，你还差点，速度还要更快一点。那我还是回到斩杀线这个词啊，就是这个词火的时间点有点特殊，正是中国经济增长放缓，就是出来的数字很不好，比如青年失业率很高，然后呢35岁职业危机，35岁你太老了，你根本就没有地方可以雇你了，然后房地产市场已经好几年都不行。很多人说自己35岁被裁就是斩杀，买了烂尾楼还要还贷就是斩杀，但是当然这些讨论很快就被引到说美国更惨这个方向了。然后建议你长期观察中国社会心态的变化，从入关学就是中国入关以后，然后被美国剥削，然后还有这个去年年初的这个小红书对账，就是哎呀我们中国的物价这么便宜，你们美国那么贵，就美国人很苦，然后再到现在这种的斩杀线，是美国穷人会被系统性的消灭。我们管这种叫是赢学，就是输赢的赢，就是这个赢学的演变，你觉得是反映了什么样子的社会心理变化呢？我觉得首先就是说，中国人其实自从冷战时期就是一直盯着美国他那个时候是跟苏联站在一起，觉得我们的头号
西方世界的头子就是美国嘛。然后改革开放以后，从这种长期像我们从小长大这种反美教育，突然变成了一种社会上普遍的一种崇美，但是你的对象没有变，就是你永远是盯着美国。现在美国 OK 带我们玩了，可是我们虽然现在是在学习阶段，我们当小弟，但是呢，我们的目标是要就是说，我们低调，我们苦干，但是我们要目标是要过上美国人那样的生活，我们要追上美国。那么到了改革开放的确30年，当然中国的确是经济方面是天翻地覆的变化，然后中国也有了自己的这种所谓的中产一个不小的一个中产阶级的生活，然后再加上这些高铁什么硬件就在超过美国，虽然从就是人均 GDP 上还是跟美国有差距的，但是你在实际生活的感受上是我们在接近美国，所以在这种时候。你的感觉就是说，我们可以扬眉吐气了，我们跟美国已经是老大老二，我们平起平坐了。然后你突然你还没有再超过，就是一直在吊着，就是说马上就要超过的时候，突然经济放缓了，就是上升空间突然有限了。这个时候你需要就是说怎么来说服我们还是很好呢？你还是要对美国。就盯着对象还是美国，从来你在这里面没有谈到说欧洲怎么样。欧洲这么好的，就是也是资本主义社会，也有社会福利，然后它也没有这种所谓斩杀线，人都假期也很多，为什么从来不听到中国人去谈欧洲呢？同样是资本主义，就是美国，然后看美国的笑话，这种我不得不说，这背后的确有一个一以贯之的官方的力量在跟美国较劲。就是说，我们在不得不低调，不再大规模的反美的时候，这个时候，因为你需要美国带我们玩嘛，然后你要跟着美国一起发财嘛。可是现在时候又来了，所以你在这里面听到了很熟悉的声音，就是我从小长大的这个，对，是就是文革的时候的那个著名的口号。幸福的中国人民深切关怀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的美国人民。就这水深火热这个词是从小到大我听的，而且都说的是美国，就是我们要解放美国人民，因为他们生活在水深火热。现在他不会这么简单的用水深火热，他会用斩杀线，他会用很漂亮的、很现代的词，所以它里面，而且它里面会有一部分是事实，就像我们刚才说的嘛，它有一部分是，所以这种可信性和误导性就更高。就然后这个时候人们很容易就相信我又跟美国对上了。你看，不管我现在有多少问题，美国的问题更多。对，还有就是我小时候，我家里面就是订一个叫《中国少年报》，那个有一个固定的栏目，每周有个固定的栏目叫“社会主义好，资本主义糟”。就是经常就有，我到现在都记得特别深刻，就是曼哈顿哈勒什么地方的一个老人，在这个垃圾堆里面捡垃圾吃什么什么之类的，还有这个流浪汉冻死街头，就像你说的那些报道，它不是假的，它是真实发生的。但是呢，他们让我们相信是美国人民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是吧？我也挺奇怪，就说你刚才说这是一以贯之的这样的一种叙事结构，就是我们好，他们糟，就是他。有变化吗？还是有一些变化的？就是现在出来斩杀线这个，就是今天的区别是什么？就是说信息渠道比以前多很多，我们生活在互联网时代，就为什么这种通过贬低外部来确定自己的这种的优越感的这样子的一种模式还是那么有效呢？我觉得我不那么责怪中国人的这些，我并不觉得是中国的特色，我觉得这个是人之常情。任何一个大国，如果他们觉得那么长的时间都那么穷，突然间发展的那么快，肯定会有一点那个幸灾乐祸、一点报复性的这些心态。任何一个国家的人民都会这样子的。可是还有另外一个因素是，我们也不得不承认，美国人就是从那个79年就是建交的时候，或者更早开始，我们经常给中国交涉，或者我们在媒体方面或者任何方面，美国人是挺会吹牛的。是挺会说自己好，自己自由，自己富有，自己的创造力，自己的文化是最先进的，自己最道德，这些东西有，我们不得不承认，中国人听了这个很长时间，早就听腻了，可是吞气。现在他们到了那个
不太愿意吞气的一个时代，所以肯定有，虽然这个肯定是有点卑鄙，我并不是说是个好事情，可是是很容易了解的一个事情。我觉得美国也可以接受，美国不那么在乎谁糟谁好，这些都是很幼稚的东西。所以我觉得中国社会如果越稳定的话，也会越成熟，将来不会觉得有必要老跟美国比，因为你老跟美国比，虽然你觉得你比美国好，这个还是降低自己的身份，对不对？而且两个国家的人民也都是这样，包括美国在内。如果我在某一个领域比中国稍微好一点点的，稍微领先中国，这个就证明我是你非。对，中国也一样，在某一些方面，所以老把中国和美国这样子比来比去，我觉得我们得脱离这些。但是我觉得也不太难，这就是一对难兄难弟。我有时候是会觉得中国是太阴，然后美国是太阳，就是这种阴阳两相，它有很多相似之处。非常像，就是一个是特别老到了一种像一个老小孩，一个是一个特别年轻的国家，像一个大孩子。其实你说欧洲人，他没有这种就是对中国人的这种就是看不起，我的文化优越感，我觉得比美国人还要强。法国人最看不起美国人，好吧？看不起美国人，也看不起中国人，也看不起除了你们的古老文化。但是现在我其实，所以我如果要移民我住的话，我只能住美国。说实话，我每次去欧洲，我觉得我不能住那个地方。这个其实美国是对移民，包括中国人，最好的地方，相对来说，他非常的真诚的，就是他连夸赞自己的时候都像一个孩子一样，就是说你看我多好，你们这儿跟我一起啊，你们都来跟我们一样，一起大家一起发财。你也许觉得我在避免批评中国，对不对？就是如果你要我批评中国在这个方面，我觉得那个当局或者普通老百姓最需要的是什么呢？幽默。你看，你刚才说法国人是最看不起美国人，我们都大声笑，没关系，骂自己。可是如果你在中国有一个公共场合说日本人很瞧不起中国人啊，怎么敢？小日本对小日本鬼子什么，一点幽默感都没有。我觉得需要的是幽默。还有呢，就说美国人是揭自己的黑暗面揭得最厉害的，就我们这些媒体整天盯着那些报道，全都是美国的这个社会不公平，然后这些流浪汉的问题，这些毒品的问题，这媒体上面就是为什么中国的这个宣传机构他们能有这么多的材料来写美国多糟糕，就是因为美国是一个透明的公开的体系。一个是它媒体它很透明，所有的信息，包括就是批评起自己的穷人问题、吸毒的问题，那简直是铺天盖地，说的有过之而不及，这样你才能引起社会的注意嘛。另一个就是说，我觉得很少听到这么大量的美国的人群去笑话另外一个国家的穷困。这说实话，这是一个政治不正确的一个问题，觉得你这个人太阴暗了，而且你就是这种优越感是非常的，就是不文明的一种态度啊，不 decent， 就不就是不对的、不善良的一个。这个我觉得中国的长期的这种仇恨教育可能有一个阴影，就是说幸灾乐祸，你说的没错，这是人之常情，人隐隐的可能都有这种，但是就这样公然的大量的去嘲笑，通过嘲笑别人的问题去捅别人的伤疤来，我觉得这在美国是非常，就是会被认为非常不道德，甚至就是包括这个小红书对账这件事儿，你都可以看出这些。就是你感觉美国人有一种傻乎乎的天真，就是对账哦，闹了半天你们那儿比我们这儿便宜，我们这儿不好那么一点啊，这么一点，他绝对没有就是说这种拧巴的、转着弯的，就觉得哎呦闹了半天我们还不如你们。这种就转一道弯这种心理，我觉得就是在美国我不能说没有，他就比较直，就是比较憨，就觉得哎呦，我们现在过得还不如好。你看我们这儿政策就不太行，他一点都不忌讳说这个。对，美国人特别喜欢说自己不好，就是到欧洲也是美国人觉得，哎呀，我们声音太大了，欧洲人会看不起我们，但是他们也不觉得这是一个不好的事儿。
对他可能会把自己的一些价值观就想当然的，这是认为就是大家都应该是这样。包括比如说计划生育，他会觉得你们这个不道德啊，我们觉得人都是生命，但是他同时他会去抱养，你看美国大量的去抱养这些中国的弃婴，南美的弃婴，非洲的弃婴，你经常看到这样，然后待他们像自己的孩子一样。对，真的是他这种我觉得是一种就是人性一种很淳朴的基本的善良。这个东西呢，我觉得其实中国是有的，就是很多普通人是有，但是你如果长期的给他灌输这种鄙视，而且就是这种黑白分明的，就是他要好我们就差，他坏了就证明我们好。长期的这种灌输，我觉得很多就是至少是他资讯没有这么多，他对这种复杂现象缺乏一个自己的渠道去分析的人，他就会跟着这个走。50年代有一个畅销书叫《丑陋的美国人》，后来有一本叫《丑陋的中国人》，也有博洋写的那个。其实，可是我同意你的看法，就是这几十年来那些真正的丑陋的这些美国人的，最起码在公共场合的表现并不多。可是现在丑陋这个现象又出头了，在也经济不好也有，然后也有，当然也有一些媒体在煽这个东西，只不过我就觉得没有像，但我觉得 Robert 说的是这个 administration， 这个现在的美国的目前的这种，我是这个意思，可是我不要当那个白左，你知道吗？所以我不直接说。我来说，你在这个节目里面扮演的角色就是白左嘛，说你还没有意识到自己的身份。我跟你说 ，Robert， 实际上我也经常被贴标签，我们其实包括可能袁立也是，我们其实在中国这种政治光谱里边，往往会被认为是偏右的，是中右，因为我们在一个极左的文化里长大，你任何东西就从反右运动以来，所有的右派实际上就是跟那个极左对应，你是右派。到了美国长期生活以后，我觉得自然而然的，我可能就是更偏中左了。在美国，因为美国更大的毕竟是一个更正宗的老牌的资本主义，那它的权力的确是在大资本手里边。那所以我就很容易更理解，如果你关心平等、社会正义，我知道我还是认为自由是第一的，没有自由没有平等，对吧？自由平等都没有。但是这个社会正义，我觉得使得我对很多左翼的人士，他们长期的推动，而且这里边很多所谓白左，他不是个人利益，他真的是一种理想主义。他从小长大受这种教育，就是说人应该是有平等的权利的，不论是政治上还是经济上的机会，他应该有权利。然后一个社会，对，就是这个正义论的意思。你一个文明社会的标准，就是你对最弱势的群体应该有照顾。对啊，所以从这一点上讲，我觉得我们也可以说不是白左，我们是中左吧，在美国差不多是中左，没错。你已经提起那个巴菲特，他自己说了，几年之前说的，我的税率应该高得多。最近那个罗姆尼，就是Mitt Romney， 他在那个好像是在华尔街或者华盛顿邮报、纽约时报写了一个社论，说我的税率太低了。这些就是有良知的富人也不少，但是相对于丑陋的富人，我觉得还是太少了。所以就在纽约这种地方，为什么这么多的年轻人选这个曼达尼？然后他马上被这些右派加上背后有很多大资本家把他说成是一个共产主义者，是一个 lunatic， 就是疯狂的一个左派，要把所有的纽约的什么店都要国有化，怎么可能？他只是想搞几个试点，就是帮助一些，然后把那个最富的人群的税率提高那么一点，企业马上引起了就是一系列这些丑陋的富人，我不得不说他们的反弹，就是说就把他要污名化。但是实际上，它掩盖了背后这个问题，就是美国这个资本主义走到今天，的确，它这个不平稳的问题有点恶化了。我觉得是从里根以来，我们在中国的右翼，因为从冷战出来，总是在说里根是打败了苏联，他这个中国的自由派知识分子对里根的印象简直好的不能再好了，但实际上最伟大的领袖，真的。里根之前还有撒切尔，他们是镇压工会的，最开始最得力的。撒切尔把英国的这个煤炭工人工会打下去，里根是这个什么飞行调度员嘛，这工会打下去之后。
很多工会力量开始示威，然后资本的力量越来越厉害。他这种就是给富人减税，然后包括美国的财政的赤字，因为你减了税，实际上那开支从哪儿来呢？它的财政赤字也是从里根那一届开始的，越来越大。所以这个资本主义如果没有一定程度的调节，没有反垄断法，你看现在这些大资本就把我们都知道，我们是读书人，对吧？在我90年代的时候就开始了，这些很多的小的独立书店都被这些大的垄断的书店，什么 Borders 什么，然后现在 Amazon 是来又把这些书店又给排挤掉，就他一手他全都要吃，你知道他太大了，我觉得垄断。然后这几个前几副，他们都是几千亿的资产，我觉得你是你不能打压强制的，这我不赞成，就是强制的。劫富，什么叫什么劫富杀贫？劫富贫，我们都是但是到了一定程度，这种市场原教旨主义，我觉得就是在给大资本背书了。这个想法在中国还是挺受欢迎的，就是在中国的这些企业家阶层很受欢迎的。还有一个就是，其实美国这边哪怕一些很穷的人。自己没钱的人，他们也 buy in， 他们也认同这样子的，这个就是也是挺有意思。就像中国人自己过得很苦，然后但是要接受说美国人过得很糟，然后美国这些人，包括铁锈带的很多人，是不是？他们很赞成这个 Trump 和 Republican。大概是2000年有一本书叫堪萨斯州到底有什么问题 ？What's the matter with Kansas？就是写这些问题，为什么这些人都是投那个共和党的票？共和党的这些财政方面的政策都是有害于他们的利益，可是他们还不支持民主党。最起码有2个原因，其实这个是个错综复杂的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很多美国人投票是部落性的行为。现在不见得跟自己的直接利益有关，就觉得这个人他的说话风度，就说明他是我那种人，他所恨的人是我所恨的人，所以我投他的票，部落性行为的投票。还有另外一个现象是非常有意思，就是你问这些穷人，我们应该不应该增加美国有钱人的税率？他们反对，因为他们还是怀着希望。总有一天我也是有钱人，虽然你不做任何让你赚钱的事情，美国人的这些幻想、这些理想主义，还是浓厚的那些美国梦。如果有一天我当有钱人，我不要付那么高的那个税率。所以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回答一个非常复杂的问题。可能中国也有这种所谓，就是吃的是地沟油，然后关心的是中南海嘛，这一大批人。不光是关心中南海，是关心全世界，好吧，全球。对，好像有一个调查，就是说中国实际上最爱国的这个是那个很大的大国崛起那个国最爱国的群体，实际上是就是比较贫困的那一个阶层，反而是就是对民族主义或者是对国家主义有怀疑的这些所谓公知也好、受教育的人群，他们相对来说会比较是中左的。中左对，实际上现在也出现了一些，就是有些人用这个斩杀线来反驳这种试图对比，试图就是把美国说美国多么多么糟糕的。有一个法律博主，一个年轻人叫李宇春。他写了一篇长文，题目是《美国斩杀线其实是俺们爱国赛道的斩傻线》，傻就是傻瓜的傻。他逐条对比，他说美国人说失业了没有固定地址难找工作，但中国人没有本地户口，孩子连上学的资格都没有。美国人说房贷断供会被银行收房，但中国人的烂尾楼让人房子没了还得继续还贷。美国人说学生贷款沉重，但中国年轻人要掏空6个钱包凑首付才能结婚。这篇文章很快就被删掉了，而且我在有一些平台上也搜，就说中国斩杀线就没有结果。完全 zero 没有结果。然后呢，微信上有一个公众号文章说，从美国斩杀线到中国农民养老金也被删除，因为中国农民一个月只有100-200块钱的养老金 pensions。还有很多关于中国经济下行的这个内容被审查。我就觉得这个挺有意思的，就说你怎么来看？一边要说美国很差，经济很差，穷人都没有活路，然后一边根本中国就不要说。其实一直是这样子的。我从事中美关系和这种对话都已经40年了。我们关心美国，同时也关心中国的人民。每一次说中国说美国，总是有一个相反的或者导引的一个对话。我们说美国，我们
同时也是说中国，说中国也同时是说美国，就是因为我们是有一种很特殊的关系，我们总是把自己跟对方比一比，所以这个没有什么不好的，有时候是非常有趣的。我觉得是自然的，他们写的特别好。你刚才说这些帖子是批评中国，批评的，我觉得非常恰当可是这些不是一个新的现象。对，就是这种双重标准其实是非常糟糕的一件事，然后也避免不了的一个避免不了，但是也侮辱中国人的智商。中国这么多的人，你看这个网民上，就是我看到的，就是这种声音也不只是你这一个，也有不少那种跟贴，就是这个，就是我看透了你了，我可能也不能说的太直接，否则我就被删除了。对，但是他那个话，就是你说的阴阳怪气的，实际上把这意思就是说你别把我当傻子。但还是有很多人说，哎呀，幸好我们生活在中国啊，幸好我们生在中国，真傻，真的是。所以这也是我最后的问题吧，就是说你们觉得这个里面有多少人是真心的相信这套叙事？有多少人其实知道真相，但是选择一种集体催眠吧？还有多少人是真的就反对这套叙事？还有最后你可能可以说一下，就这种心理状态对中美关系的会有什么影响？我总觉得中国其实就是这种扭曲的，就是不能说真话，然后媒体也不透明的这种长期的社会文化，会使得这种所谓揣着明白装糊涂的人越来越多。我觉得真的是，就是很多人心里都很明白，但是他为了自我保护，他又不可能公开的，既不可能说出来真相。然后他知道说真相的代价嘛，但是他又不想就是说我公然的把我自己就当成一个傻子，他还是要说几句话。所以这种就是说白字文化，然后说反话，什么高级黑低级红这种东西，就在网络文化上特别的多。其实这背后就是很大的一个人群，就是说我并不买你这套账，你这些反美或者什么的，我知道你在玩什么游戏。但是同时不幸的是，的确也有一个非常大的人群，他就是永远是跟着这个跑。他一方面我觉得可能有心理需求，就是他的确其实过得挺憋屈的啊，他觉得我的生活质量很差，至少我还可以就是觉得我不是我一个人嘛。就像你觉得这两个人群哪个人群多一些呢？这个我觉得就是中国的不透明的一个问题，你很难，我只能瞎猜了。在瞎猜的情况下，我还是觉得可能就是跟着他转的人至少他不愿意就是认为这个完全是假的人，还是相当大的人群，可能比这个就是这个完全明白的可能还是要多一些。我也是这么觉得。我觉得中国和美国都有斩下线这些问题，都有相当多的非常可怜的这些弱势群体，而且两个国家的政府对他们的照顾都是不足的，都有相当多的问题。有一个人老是讨论那个中美关系的他是新加坡人，总的来讲我不太同意他的看法，不支持他Kishore Mahbubani， 原来的那个 foreign minister， 对，就是马凯硕。其实我觉得他是给共产党做了很多宣传，他总是把美国最糟糕的所谓的最糟糕的一些现象跟中国的所谓的最好的相比，而说中国好。所以虽然他本人我喜欢，可是我不同意他的很多观点。可是他是讲了一点，我觉得是非常重要。在斩下线这个问题上，他说，如果中国和美国的竞争是个价值观、价值理念的一个竞争的话，那哪一个国家更彻底的保护和保养它最穷的50%的人口，哪个国家就是赢家。就是说明中国和美国都可以，也都应该做得好一些。都有这些斩下线的问题。好，这个落得好。对，算是良药苦口利于行吧。虽然他这个说的就把这个这么多的各种各样的问题就是又简化到这么一点上来，认为这两种价值观、两种模式的比高低，我认为不是这么一个单的一个 index 吧，叫什么？就是一个标准，但是它确实是一个重要的标准。不是哪个国家的那个科技最先进或者最富有的，是哪个国家是最人道的。对，这个我同意，这个我同意。